请收看《卫星世界》，用体风水学传法讲座。各位啊，苗栗以北的各位乡亲、桃园的乡亲，啊，咱今日咧继续啊，过来讲解着易经风水命名观。咱这个节目咧，伫台湾电视台播出个单咧，已经1735集，安尼久无？一天一集嘛。一年365天，啊，1735集啊，吼、哦，1735天，啊，咱啊性命较短的人，听我讲讲未了，哦，咱啊性命较长呢，咱就来收听，佮继续佮讲，我计划要讲3000集，啊，咱3000集诶。内底唔是讲讲易经甲风水尔，要有咱每个人善意面朴相，做人处事等等，世间的万行代志，拢是咱每个人当着上大的享受。无论喜怒哀乐、贫富贵贱，咱所拄着，拢是咱一种的享受。曾经有一位信徒先生，到仙佛寺去。去拜罗总，伊到仙佛寺啊，伊看咱仙佛寺的风景真水呢。咱仙佛寺的风景呢，吼，咱头前遮，吼，这内底呢，拢是咱仙佛寺的风景，吼，这里呢，台湾的道场要像咱遮水的风景呢，搁找咧，找无第二景啊。一看到一直在哭，一直哭，我哭啥？何以上啊？哎呦！我一世人食遮侪回，我拢住伫德公厝啊，草厝啊伫住，安尼，互你这既然这庙遮水，我足感动诶，足感动，讲有遮水诶道场，遮水诶庙，我心足欢喜诶。但是想着阮厝诶德公啊厝咧吼，遮细间啊，啊日日落落安尼吼，心足疼诶了。我讲何医生啊，我大凡是德公啊厝，你知无？我大凡的是啊，我德公的厝有啦，我去看一届啦。你的德公的厝跟我差不多尔啦，差不多尔。我爱恭喜，我爱欣羡你。我只新闻时只看，都爱10个义工，吼、哦、来整理。透早都爱扫涂骹，这扫嘞，爱3点钟一个人嘞。好，较早咱缘道法师嘞，啊，伊去新闻时要去求道的时啊。家己，吼、哦，你去你新闻室诶，透早起来扫手，举咧直扫，扫起4点钟，一支山扫4点钟，扫我诶身躯，汗安歪歪流，吼、哦，即18罗汉拳，迄拳啊色，拢乌甲焦透焦透焦透，你看爱4点钟，这是磨练一个真正要求道诶人耐心。哈，迄学生哦，老师啊，安尼我知啊啦，我安尼吼，我爱持续。啊，因为阮兜细间伫扫，发生遐尼济，来看到恁遮，有影我若想要扫，我着先，我感觉细间厝啊，德公厝蒙大，所以世间的万行代志，三是对，三唔对呢，个人的看法无相像。原来这个学医生，一个修道人，一回想到当时一直对释迦牟尼佛在德林精舍的时啊，伊在修行。伊头路做到50岁的时，向逢一场病，病无死啊，发觉世事的无常，
世间的名利、荣华富贵，拢是好像那魂都过啊。啊，真真正正属于咱的是啥？修道、求道、得到真理，这才是咱的。所以伊甲真厝、真水的厝咧，放好某、个囝，家己另外走去深山那来，去一间德光寺修行，修啊，已经十几年来。所以伊内底咧，伊得到真济真济一个结论：第一，人伫世间的生死是无常；事业的生起来，事业的死嘛无常。今日真辉煌，明仔都翘翘啊，嘛真济。生死无常，名利幻化无常。尤其人的性命，人的性命是无常，真真正正会当得到人的性命。啊，诶，上宝贵诶，什么原动力呢？就是风水，就是咱个原动力。啊，这位老菩萨呢，我一上，伊讲老师啊，我看了你一本书，啊，这朋友看呢，我今专干要来请法。我过去遐未顺事，我就是弯刀呢，哈、啊，厝起好好，啊，对面呢，都人政府先开一条路，先开一条路呢，啊，开咧呢。都一半，路开一半，厝起一半，插入去内底咧，哪像安尼？哇，咱咧行，迄啥物件？行树根啊，吼，安尼插咧，安尼，安插咧。伊大家咧，哪熬，拢感觉胸口啊，拢烧烧，哪熬烧烧，唔知是啥物原因？有神问到无神，神家讲伊个厝梁风水歹，歹在哪里？伊无去进一步去问，迄只。罗昌啊，罗昌！伊讲我较早做事业，人我信遐个，啊，结果未平安呢，啊，发觉人生无常，家己放下，接过去修行以后咧，啊，你看了一本书咧，我内底写罗昌的厉害。所以咱就信罗先生啊，伊就到什么事啊？伊是要去个搭下就罗庄，看到咱什么事遐尼宽，环境遐尼好，心内遐尼安定、遐安详。所以各位啊，你若有时间去中部的时，欢迎来咱什么事伫国姓乡什么事，风景袂歹，空气嘛真好。咱遐隔壁咱无饲猪，所以咱无低调的臭味。好、哦，你别烦恼。啊，咱台北树那市大安路530号，咱第十楼，咱大安市中国人间净土功德会，咱的基金会嘛伫迄个所在咧。哈、啊，大安市啊，咱风景嘛真水，哈、啊，风景嘛真水，嘛真清幽真阔。咱若有兴趣的人，台北关边咧，若要读册，欢迎介绍亲戚朋友来咱大安市来啊上易经的妙法。那么咱伫桃园这个所在呢，咱最近陆陆续续在开课。你若要得到各种的妙法的时，咱欢迎呢，咱报名参加来读咱的易经风水学研究班的妙法。咱真济法呢，吼、哦、不可思议。啊，尤其呢，咱这有一本妙法普传、妙法普传、妙法普传呢。一再交代咱7月15，咱一定爱拜。7月15爱拜。啊，那么你现在咱播出这时间呢？7月15已经过去啊。哦，所以咱每年呢，哈、啊、7月15咱爱拜。啊，伫台北县消防局，台北县消防局啊，迄局长，哈、啊，咱的信徒地主啊，前年全会吼火灾连天呐、啊。作者不幸的灾难，我甲局长讲，你7月份一定爱拜。第一拜火神，第二啊拜神王，第三拜火爷爷啊。哦，你一定爱拜。哦，过来咧，这个火神啊，你要安怎拜呢？好、哦，咱啊有写一套妙法。啊，咱这个局长呢非常慈悲，啊，伊就照咧7月15办个真青草礼拜，拜拜当两年啊。那有，现在厝这里尔，无像较早，几乎迄个消防车转来吼，抑
还未火，还未烧到，还未冷的，都还佫出嚟啊！你看呢？咱是安来拜，拜啥？拜神，拜好兄弟。啊，尤其七月份，咱每年七月份呢，咱好兄弟门口，咱爱拜，时时呢，哈、啊，咱爱记哩。七月份无论哪一天，咱爱拜的道理，都、就是咱真济法界的众生。啊，地界的众生，有的是咱多生的父母、多生的兄弟、啊，多生的阿母、多生啊，等等的有缘的人，因为在世间贪嗔痴，贪未了，未晓要布施，未晓要做好事，会堪要一罐 XO 5000块开落，未堪要500块去做救济，这种人足济，恁家有无？领导我，哈哈嘞，啊，说袂堪伊嘞，发生死了后嘞，坠落黑暗的地界，啊，叫依然可能发挥。所以啊，咱平常时好事的布施，那像咱中国人间净土功德会，咱每个人一个月100块的会员，100块的会员，哈、啊，来做功德，咱祖先得到发愿。啊，咱100块的会员会费，哈、啊，你会做足济足济的好事，积起来就有大力量啊嘛。啊，最近一件真笑话的代志，咱就一地主圣林伫德北，啊，伊祖先要求道，要求道咧，啊，咱都做慈悲，甲开始祖先的拜位啦，啊，连位下下无圆满，所以啊，啊遐祖先来求道。来求道嘞，我伫遐孙仔辛苦，啊，咱老祖慈悲，甲开始安尼做了，家来安定平安嘞。啊，伊啊，就真正有发心，啊，来布施一个功德。啊，伊其他遐祖先嘞，别帮的祖先等等嘞，亲戚朋友的祖先呐，哈、啊，伊嘛会来借这囡仔嘴讲，我爱恁的功德，恁吼做功德做遐济，吼、啊，我都无功德。分一抓还好不？你看好不？好吼，你若无分还看好，对吧？啊、哦，咱就爱有做功德。你看咱是在世养世的人，咱做100块功德，200块就1000块。因为像咱大师这里播出这个时段，啊，这里啊，大家共同来集合这一组金钱呢，来向大师做这个。时段来播出这些妙法，虽然我这个两三节来讲的，恁听无啥，恁呐知影这本书的宝贵，恁知影好我运用的是啊哈，恁用暗牺牲这时间，恁就足有福气啊。所以咱一世间爱布施，都是布施。艰苦人逢救济，咱做会到的，咱个布施。吼、哦，啊，咱若真济人，吼、哦，有灾难，像旧日伊个灾难，吼、哦，我足感谢咱桃园，啊，当时啊，李秀莲，啊，做馆长的时，啊，现在李副总统，啊，伊咧，甲咱桃园大家所布施的钱，摕去南投，到建设，即灾民的建设，大家对着李副总统的这个赞叹。这感恩啊！所以咱做一个布施，唔是马上看到成果，以后稍等会到。人拢是世间，拢是天，同是天涯沦落人啊，同是天涯沦落人。大家会当稍关心、稍疼惜、稍照顾，安尼咱嘛功德足大。咱所做的功德，拢是祖先所得的。祖先所得到，因不是无得到。啊，这回呢，哈、啊，咱照着咱这林啊，林先生啊，林讲师的孙啊，哈、啊，也祖先时时的，各帮祖先哦，照诶，也一年来讲，因的心声，灵魂世界的心声。所以各位啊，咱若看到多位人艰苦，咱甲救济，恼羞气，你甲开灯来，甲烧伫公妈的路面头前。用碗公甲烧了就好啊，啊是甲烧一炉，迄个烧具甲烧一炉内底，切一十五，啊是
咱咧做是祖先咧做忌日的时，你甲小伊讲只功德，要回向互你。祖先欢喜甲安尼，嗨，足有效，好个在有生呢。那无我所拢无功德。各位知是无？哦，咱呢台湾慈济功德会，你看，我相信在座主席功德会会员真足些。你的功德确实大菩萨，你的功德我甲各位赞叹。南投啊，这回救济一个灾难，咱慈济甲咱南投起四十几间的学校。各位慈济菩萨、慈济委员菩萨，恁甲阮南投的建设。佮配合咱李副总统，哈、啊，伊咧佮南投的建设，这个布施恁的功德，咱我代表咱南投人、南投乡亲咧，甲各位谢谢。咱各位十方善知识，哈、啊，一景风水唔是干咱我咧看咧定方向尔，一景风水日常生活中间咧。一只交换立场，交换思想，交换心心受交换。那是九二一的时，咱南投这一灾难，恁大家一心体会着咱南投大众、咱南投乡亲大家的艰苦，无他困，无他住，无他食，等等咧，用恁的心体会着灾民灾区的痛苦的时啊，迄就是逆境啊啦！恁的心。甲咱南投灾区，阮南投灾区的灾民的心，即中间遮长遮长的，或者经都是路啊，或者易经受交换心嘛。所以咱易经日常生活中拢用得着。你要得到易经这心法的妙法呢，咱啊全省拢咧开课。咱现在专线开课，目前已经98班，98班啊！啊，98班呢？哈、啊，这所有缘的呢，咱妙法传了大家，妙法难闻，妙法出世间，咱爱珍惜。所以各位啊，等下恁遮侪问题，要问的呢，恁若还袂写，恁搁写。好、哦，我是专线各个地方啦，演讲的者。好，我拢写好各，甲答复各位答复。你的问题就是所有人的问题，大众的烦恼就是咱一个人烦恼。恁所问的问题，佛菩萨救恁的因缘，请恁叫恁来请这个法。所以各位啊，咱这个普通演讲无共款，咱今日是这个所谓。所在是开一场真大的大法会啊，大法会。佮拄啊，今日是7月7日，啊，7月7日来开这个法会咧。啊，这个法界地界界众生，啊，有缘多生的父母兄弟姊妹呢，同修同参同道咧，助灵，咱愿意以今日一只所讲的经，啊，所传的法的功德，咱来回向到。好、哦，咱的哈十方诸圣灵，那么希望伊今日遮所传的多，所发遮发的，恁得到妙法以后，等改善自己的生活环境，改善家己的徛家处场以后呢，恁所得到的功德，咱嘛来回向予咱全国的同胞，好、哦，大家得到法力，这各位嘛是功德无量。咱各位乡亲，哈、啊，咱自从呢，咱这个妙法传来世间以后呢，除了在电视台处处甲各位提起以外呢，哈、啊，咱专心开班，干呢，咱一家呢，哈、啊，叫做各社区，哈、啊，各乡镇来讲解风水的妙法，希望贵国先师所传的妙法，咱会当传到大家。啊，搁刷咧咧，咱换桃园嘛会落地遐咧，嘛会举办着另外一场的一间风水的演讲会。哈、啊，咱若有诶啦，恁会使哩过来听，迄当时哈、啊，
八月，哈，八月初四吼，啊，伫路着倒去，啊，南市社区吼活动中心，好欢迎呢。迄天恁来听呢，恁对我听愈济，我愈不离，因个讲无付恁听。哦，好佳哉，咱伫世间的妙法是有够济。啊，那么相对就是甲各位讲，咱会发生的问题满山平，吼，底起来一牛车，吼，要用无十压，风水线一牛车，你要也要用无十压呢，也要用啊。咱就是要团结的欢迎啊！恁厝边头尾，恁有时间食，吼，恁啊欢迎介绍恁的推荐亲戚朋友来读，但是袂使你讲。推荐朋友来读，恁未来恁无来读，这是非常可惜。哈、啊，我咱家地主咧，全省98班的地主咧，哈、啊、开咧课以后咧，我看大家拢像菩萨面、菩萨形。哦，咱上宝贵，上有心性，心安面形，咱就温顺，就像像菩萨像。哈、啊，咱只有了解着一切法，咱才袂有一切法甲你绑掉诶。咱了解一切法。好、哦，咱才会超越的一切法，哪意思不？啊，咱啊，才袂听人哦。我翻到风水安怎？我跟你讲，风水家己申请家己读，上好尔。因为社会的派门有够多，大家拢丢因缘的问题，大家先生讲的拢丢，大本钱拢丢，只是你用的咱刀丢唔丢安尼尔？啊，知意思不？啊，希望各位咱乡亲。咱明年，明年呢？啊，民国啊，93年正月初一，好、啊、要借用着咱桃园哈体育馆，迄算桃园啊，台北馆呢哈？桃园的吼，哈南口遐嘛吼，迄、那个大孤山哦，孤山的吼，啊孤山啦吼，啊哦，这里哈体育馆呢？举办着一场中华民族联合制作的大典，21世纪是台湾办一届了哦，吼，咱5000年来第一届当着了哦，吼，迄是舒服空空过办哦，因为咱爱认同咱的祖先，认识咱的祖先。咱只有有祖先食，咱才有未来，才有将来，才有明仔。所以咱伫21世纪举办这中华民族联合制作的大典礼，哈、哦，咱欢迎大家较早来坐咧，哈、哦，较早来啊参加咧，哈、哦，免费入场，哈、哦，但是爱有心。咱的制作是来祈祷咱中华民族子子孙孙会当。互相笑疼笑，心连心，手牵手，哈、啊，大家心心相印，咱中华民族子孙福慧增长，哈、啊，咱的大家咧，家家户户平安，世界和平，天下太平，咱的国运会当昌隆，所以咱爱照着大家共同发出爱心，提出爱心，咱明年正月初一。下午2点开始，咱的南口体育馆欢迎大家来共同哈领受着无上的妙法，祝福各位。各位哈同乡的乡亲，哈全国的个十方十地亲，咱今日呢？啊！伫桃园，好举办这场一景风水面面观的讲解。啊，咱中国人间净土功德基金会，甲咱的一景大学的同修，啊，甲咱桃园班的讲师张义耀、甲魏朝聪，啊，甲所有的同修弟子，啊，努力来举办这场这个讲解的工作的发挥咧。好，咱只啊，谢谢咱大家的努力的支持。好，咱嘛，谢谢咧，
各位咱十方先知识咧，哈乡亲咧，恁提出遮侪问题，呀，遮问题我若无到解答的时，我一定要当去请示王禅老祖几个先师。若是王禅老祖几个先师，伊若无到解答的，伊就搁当去请示到南极仙翁。恁做保利乡，恁有听王禅老祖在请示啥人无？啊，南极仙翁咧，啊，伊若搁请示无咧？啊，伊就去请示洪金老祖。啊，洪金老祖若毋知咧，哈、啊，迄度恁要得到答案的时啊，咱的骨头就拍鼓。哦，迄度已经世间外的问题啦，世间外的问题啊，吼、哦。啊，咱首先呢，咱消极未请示本人身体，啊，多年来全身酸痛、疲劳、怠倦，食药啊无效。好、哦，检查无痛无病啊，这个好、哦，这个问题呢，好、哦，咱骨质会酸抽痛，腰子肾水不足，腰子啊，好个肾水不足，肾水不足嘞，造成骨头酸抽痛，你拢会药啊吃吃无效，你若要药啊吃够效，腰子愈吃愈严重，所以各位啊，恁对腰子这方面呢？去检查，啊、哦，对腰子方面呢，去调整应该会较好就对，哈、哦，啊，过来呢哈，哦，你卜卦吼，啊，丙戌年戊寅日，啊，辛酉空，啊，某友人赖小姐是否有外灵附身？如何来解？现在派年当呢，搞笑人，派年当搞笑人作多哦，啊，安那呢，啊，即有外灵的附身。是不是有啊？挂卜出来，哈、啊，叫做跌雷水，跌雷水，这有惊着。跌雷水啊，哈、啊，跌雷水啊，就是惊惊吓吓啦，惊惊吓吓。而且这个卦象呢，哈、啊，跌雷水是熬冬，哈、啊，阴冬化卯，兄弟化进神，啊，过来呢，去听霞冬，听霞叮当者来克星啊。表示有外面的好兄弟啊，那么拄到啊，爱解决问题，唔是找问题，问题找到啊，怎么办？咱也有发挥者，你去参加发挥，你甲强势某某人身躯边的依附灵，哈依附的灵，去咱迄个各个道场，然后在发挥时，你甲说，比如我张某某。天库边的医护灵，你按个安那呢去参加超度，这医护灵伊就有伊好去啊！哦，知影无？医护灵、外灵附天库边，哈、哦，外灵来嘞，哈、哦，全部数啊，外灵退啦，无半步，哈、啊，神来的全部数，神退无半步啊！恁有感觉对无？啊，恁都当拢有坏啊！哈、哦，再来嘞，啊，某人。哦，李小姐，你老人家这个小姐，拄着小姐护心，外人护心啊！哦，哈哈，啊，这个呢，水滴节，风神占上，贵东听声，贵东化进神，这嘛是有外人啊，外人来护心，哦，所以这呢，啊，上好的方法呢，啊，我恁讲啊呢，去寺庙里，哈、啊，这办超度的时，哈、啊，咱去啊。啊，办一个设一个灵位，哈、啊，安尼那个超度，多念经，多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那么超度依附灵，上好的不离法门。除了去和法师把你坐以外咧，更加好的步骤，家己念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或者皈依阿弥陀佛，就叫咱身躯边的。外灵、依附灵，叫因去皈依阿弥陀佛，甲因提起因的本性，那是阿弥陀佛啦。你知意思无？咱每个人本性、本灵，咱的自性、佛性，都是阿弥陀佛。无论往后众生凡夫造作，或者地狱的灵，拢以本性、本灵，拢是阿弥陀佛。那么，咱念阿弥陀佛，伊就当得离苦得乐。
所以各位念南无阿弥陀佛非常好哈。可能老师，我唔知安怎，耳啊上头听到，那是有人在开门的声音，乒乒乓乓响的声音，目睭看到一尾蛇，甲一只鸡啊，在眼前飞来走去。哈、哦，头上上戆戆神神，真艰苦。这是为什么？阿弥陀佛。啊，去爱念阿弥陀佛啦，阿弥陀佛。啊，孤山电视机的徒弟，啊，柯敏宏，哎、啊，电视机的徒弟，袂歹哦。恁看了电视里面，吼、哦，做我徒弟，我足欢喜哦。啊，我若行到倒位呢，吼，师傅若处理，啊，若无他食饭，徒弟爱请呢。啊！啊，我若去的，恁会请无？会吼，安尼我较骨力偌熟咧。啊，各位，咱这个问题吼，咱耳啊当然会听到，甲鼻有关系。咱鼻鼻子，鼻啊来切掉咧，鼻会倒流的问题咧，咱耳啊镜会较薄。咱过去所听到的啦，咱耳啊镜自然会反应。啊，咱的鼻呢有问题的时，咱的头壳思想思维会断断续续。鼻老问题，两蕊目睭眼睛亮晶晶，满天星星亮晶晶，没有一个我都信。吼、哦，恁都会跟我满山平，迄下你上好对鼻有好，你甜的兼食我，你若有时间食，再食肉毛巾。肉毛巾，你得肉敷，哈、啊，肉敷。暗时给肉敷一阵，一个肉敷才十外分钟、二十分钟，无要紧。安尼呢，你迄听到迄、看到迄，就渐渐无去啊，好嘛？这足好的办法呢。这神经病呢？哦，佮讲我要跳楼诶！啊，前一阵咱六月十九，每年六月十九，伫咱台北大安寺恭祝观世音菩萨的圣诞法会，嘛是咱大安寺台北道场成立的日啦。迄天呢，阿都一位啊，阿上四十外岁啊，阿都一位咱的师姐，伊个带来找我，那老师啊，我要找你哦，安尼哦，嘿啊。神经病！我足想要死的，想要甲跳落呢。我你甲跳落啊，好啊！我知影你想要死要跳啊，甲跳落接袂，或者仔仔孙孙朋友弟兄为你起烦恼。吼、哦，伊讲着心啊，足艰苦的。我讲你唔是迄啦，伊讲我听到人叫我跳落会飞呢，我跳落实际会飞呢，涉水甲肉来会飞。哈哈，啊安尼咧，那怎么办？我你问题，你。鼻啊问题，鼻啊气不通，伊就是细汉开始咧鼻涕倒流，鼻涕倒流来，扁桃腺切掉咧，哈、哦，啊胸腔嘛喘气无力，气部无力，那么胃都会透，足简单咧。我恁讲吼，恁老人困难，恁个斗三工，但是不用硬提钱哦。唔好讲哦，我闭过个耳节咧，我啊开机开价开偌济，那你啊开价开偌济，因果恁个咧负责。老师传你们钱，因为你无包红包花，吼、哦，所以你没有讲红包。咱后壁伫相平，家己只字伫安尼字落，吼、哦，然后这点个字落去哩，咱互相字去哩，这点哪有只一点气呢？个字啊，咻一下就过遐，啊，这字倒落来呢，胸口嘛会放松，会放松。你家己字落，安字倒落，安字倒落，字落。啊，然后咧，字去字较久咧，你莫字听就重要。上好叫厝的人甲你字字要听，爱爱叫我你字安尼吼，嘿，足唔好个呢。吼、哦，恁敢有人要我试看卖无？哈、啊，啊，字了好，但字了一定加一公分悬。吼、哦，这个这里这里字了气都通，一下咧，哎呦，老师，我回风啊啦，我这几年来足艰苦个。要搁跳无？歹啊，歹跳啊！伊歹去死啊！人生是宝贵啊！吼、哦，即安尼，家己安尼尔，干呐话要死就好呀，是毋是安尼？
所以妙法难闻，恁今日来遮，恁得着法喜。啊，记了，恁无包红包花，恁唔用共收红包，用救人做功德。啊，凡是你朋友底下来热的，你多生的恩人，多生的父母嘛，不一定啊。哦，所以我传足一法啦，我足惊人照这个名咧，要去讲哇爱钱爱当爱西咧，安尼来咧很不好。哦，大家拢是有缘才相帮嘛。啊，破病咱讲救一命，胜过做七七七经的庙，你知无？啊，知意思无？你老迄个人哦，家己就跪下。请问师父，为什么七月份农历不要拜土地公？嗯，是免拜土地公，爱拜。啊，因为呢，大家呢，吼、哦，都甲你拜分，你拜到平平喘啊哩。吼、哦，你讲加上拜咧，就足歹势啊。我托你讲，伊真慈悲，让人去拜分的地图，伊反正都伊达康马哈顺。啊，迄是安尼来啊、哦。再来，啊，祭拜分啊，底下因真的有来接受供养无？哈、哦，恁用用圣杯甲搬，圣杯啊，圣杯。咱好像圣杯啦，咱有诶好像话圣诶杯啦，咱来跋迄六合彩阿罗啊，拢是要考啊有啊，吼、哦、叫签了拢讲古，再来怪讲是无准，好兄弟啊，啊旧历无灭，新历无失，旧历一定是几啊千年来，吼、哦、历史上几啊千年来印证，千真万确啊，好兄弟啊一定来接受，只是惊你无迄心，无迄爱心尔。那我较早爱厝咧，每一年的七月十五，每一晚是一定有来哈、啊，七月八月或者十外个，拢是二七八岁的囡仔徛伫门口来，要等啊我来破的时候才肯破。啊破了咧，烧煞，每一晚伊才来。嗯，安尼都拜了啊，烧煞收起啊，就是咱收起迄妖存在，因来纳修啊，因来纳修。哦，所以。好兄弟啊，咱爱拜，好，唔是无，唔是无。台北县消防局局长呢，这三四年来认真拜，哦，就安尼拜过以后咧，就较平静去啊。哦，这是千真万确的真理，哈、哦。啊，师父请示教哈，啊，我祖先蒙牌啊，啪啪，啪啪，哦。啊、我想千见千见，各方亲意见不合，要安怎呢？蒙牌拍落，啊，蒙牌拍落时啊，迄就是有诶是咱做了无好，基础无好，吼、哦、拍拍。咱做风水，吼、哦、做新风水啊，山真悬诶时，你爱稍微拍拍，太谦虚。啊那倒下出诶囡仔，大家欠天欠天，头欠天欠天。看天看天哦，看天看天啦、啊，哈、哦，头壳，目睭细，头壳顶，哈、哦，恐高骄傲，会安尼来。啊，咱若平地咧，平地风水咧，爱做较兄咧，爱兄也请三分，平地风水也请三分，啊，关山爱拍一分，拍两分，哈、哦，安尼，啊，无关无计是坐正正，得人听。啊，咱若兄弟啊，吼、哦，帮分，因若无同意食，咱就卖勉强。家己较拼死的就好啊！哦，那无咧，你讲啊，祖先啊，唔是我要你瞧哦，无你就去找唔家己做的人，你去找伊讲，应该袂遐歹心啦吼、哦。有当要拄着无法哩，为大家好嘛，爱讲啊，哦。啊，曾经咱就是信徒，啊，伊风水面顶立的，啊，伊其中有一房做了较好，啊，当然嘛较拼，拍拼啦。阿兄咧，阿那咧师兄咧，就甲因阿兄讲，因阿怪东怪西，吼、哦、问我要安怎，出去观察到那边啊，啊观察那边，我讲无安尼啦，吼、哦、你去甲小兄甲是祖先讲嘛，讲若无搭一房，伊都唔肯，你就甲讲，去甲托房啦嘿，紧就好收你的厝，哇真正了，啊就无几暝呐，就走去托房，遐算另外迄房。甘咪讲，唔食死囡仔，唔食死囡仔，赚到一挂钱安尼吼。啊，我的厝都无，你的厝住洋楼，我的厝住安尼，落济落济安尼，伫流雨流水，恁俩无管，唔食死囡仔，恁若唔敢去瞧的时候，唔敢去的时候，你才看嘛啦咧。
哦，撞起来，半面就撞起来哦，撞起来嘞，棒棒通知，速速，哎个，问安怎？伊讲，咱的四大人祖先来讲干咩？好，讲我安尼有厝有房，我大，啊，伊无他大，歹个安尼，吼，遐足欢喜的，啊，创好了嘞，啊，叫老师，你教一步足有通的哦。哦，咱因为对祖先袂安尼，咱爱改，只有我多就安尼尔。啊，咱这袂用讲歹心哦，嘿，为着修理帮忙好的事，咱知影，咱爱先注意。再来，请问老师，四楼套地厝一楼无后门，吼、哦，有啥物影响？咱后尾门啊，吼、哦，本来咱一间厝的生个老，生个老嘛，又生又老，才是。人嘛，啊，咱若个后尾门呢，是较无智慧嘛，啊，咱若方便呢，后尾门甲挂一个后尾门的门做起来，啊，咱卖出入无要紧，嘿，有生有老，有生就有老，有生无老，哦，诶，人就无合理啊，哈、啊。再来，请问师傅，啊，房间角落一条啊，碰出去。是否甲衣柜甲同款的线无唔对？咱困着诶，哈，像这条啊角遮，咱若困角铺着诶时啊，咱阿妈佫蛮酸，甲衫橱诶角同款，咱若有甲扎好包起来，安尼就好啊，嘿。好，咱再来哈，啊，这张图咧，啊，就是讲咱咧困诶头壳，啊，咱床头。好，隔了一面墙，是压树路会使无？咱这里面床，好一只后壁压树路，咱绝对袂使安尼，唔通，咱嘛爱闪一只好。好，床无要闪，闪压树路，哈压树路无要闪，床无要闪，干脆床含压树路，弄个冒出来。哈哈，无要安尼嘞。哦，阿你讲，哎，谢谢，好。啊，再来哈、啊！听老师讲，厝内底爱放爱放公嘛，哈、啊！如果厝四大人无讲分房的事啊，设备啊如何？咱公嘛呢？大伯的哈、啊，四大人要得无分公嘛，四大人啊要得无分会，爱注意。哦，啊，咱若是大人呢，拢无得以后呢，啊，咱的兄弟啊、公妈，咱都用分房来拜。啊，若有祖孙的，咱要分出来无方便呢，哈、啊，咱呢年纪，咱老用个较骨力等于拜呢，会较平安。哈、哦，以前人拜，那底下边的土地公在土下拜。这辈人，这时也不会有什么不好。好、啊，咱来拜托你讲，是安那托你讲的哈。啊，遐个呀，托你讲是咪财神？哦，托你讲财神，遐个嘞，咱来叫来谦虚，做生意爱谦虚，头壳低嘞，一定就大赚钱。啊，你啊拜托你讲，官官嘞，头欠欠嘞，你就赚无钱，一定是骄傲。所以土地公庙啊，伊要放大经，爱招小经啊。啊，咱台中有一位乡长，啊，伊当时咧要将土地公庙要放大经，啊，叫我去看。我土地公叫咱唔好放大经啊。干嘛呢？我放大经都好咧。结果咧，啊，就要就弄一个头啊，弄一个头啊，头皮嘛暗。甲你讲，土地公叫你唔好伤悬哦，会啊拍咧，会较注意啊。伤悬嘞，无悬无低，头轻轻啦啊！哦，到尾怎呢？伊讲吼，托你讲啊，真正呢，等于讲买个两个月，啊，才轻轻去甲托你讲伤失嘞啦。我照安尼就好啊，我无要甲你还大金个啊，啊，才怎好个吼？啊，所以托你讲嘞，咱是跌卡一样来摆，啊，拖卡即使一粒石头，先福德精神。你甲拜，你就足兴遐呢。在咱有移民也讲，移民也上兴，是毋是？咱客家人诶啊，吼、哦，迄叫做移民也讲上兴伫南部，南部咧下伫美浓。啊，当时迄足兴诶哦，
兴了就有钱诶，加一寡委员呢，作业啊，唔捌诶，胡乱变。托你讲一块白娘偌兴诶，结果甲起一间厝啊去哩，起一间厝啊，面顶佫甲创一个房啊底咧，面顶画一尾龙，就安尼摆落。二十年，托你讲袂瘾大，我天为庙堂，地为庙基啊。吼、哦，你是梦嘛？迄、那个土地公，迄、那个牌，福德正是咧牌啦，为顶顶天立地一两条啊！我甲遐委员讲了，要安怎？敲掉，然后要安怎？敲掉，中间哈，即个留得到啊！吼、哦，所以无一定爱大啦，嘿，卖给无。公公最近往生啊，坑南投公塔，但婆婆信就于四十年。经验的风水老先，哈、哦，啥物？无啥物？公公，哈，你字嘛写较清楚，阿弥陀佛，哦，无下，哦，迄、那个阿公公的塔座位，公塔的外局。无种无靠有关无？因在是我听师傅讲，囥塔较好无关系，但我唔知啊。吼、哦，该地理师嘛未也不会用文公笑，无文公笑就对啦。吼、哦，无文公笑。哦，这经验吼，啊，公塔咧，文公笑较要紧嘿。公塔，咱一般骨骸啦。咱啊，放伫公塔的时，哈、啊，一般会较平安，因为天地一灵气，哈、啊，咱伫接伫大宇宙虚空之中，哈、啊，所以咱啊，哈、啊，放伫公塔的，咱会较平安。